好英俊，怎么了？方言，石梦出车祸了，最好过来一趟。你说什么？石梦怎么了？他出什么事了？你们现在在哪儿？啊、在哪儿？医、啊、生，医生，他怎么样了？我们已经尽力了。 什么？什么？什么？你能听见我说话吗？什么？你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我，我我不是故意让你不开心的，我我一直都没有告诉你，可是我现在说还来得及吗？你清醒，我告诉你，你清醒，石梦。 原来不是一样，吓死我了！你醒醒，我告诉你，你醒一醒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一直喜欢的都是你，从来都是你。可是我现在说，你能听得到吗？你醒一醒。 那天晚上我拒绝了你，可是我不是真心的，我也很难过，但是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喜欢你呀，齐老，你先回来，我……啊 这一刻，全世界都。 你这车开的不是好好的吗？还骗我说出车祸，还联合郝迎就一起骗我。自行车也算车吧？我反正我以后再也不会相信你了。哎呀，手疼，哪儿疼呀？是没包扎好？要不要再回一趟医院啊？这样就不疼。 那你现在带我去哪儿？回家。 你这样不累吗？这样安全，嗯，谨防你逃跑。哎，可是这样我们怎么吃饭呀？你喂我呗，嗯。啊啊，啊嗯，温度现在刚刚好。嗯,嗯，温度现在刚刚好，继续。嗯、刚刚继续我是小狗吗？ 你一直这么牵着我，你是怕我跑吗？但是我我不会跑呀。但是你是个小骗子，我就要拉着。你。继续。<laughs>